视角稍微的再抽离一些啊，不要紧盯着这个事情，而是要看2020、2021在全世界全人类历史上它所可能会起的一个作用。这两天啊，我偶尔看见一篇非常不错的访谈啊，是陶杰先生啊，在香港的另外一个台啊，他这个视角非常的有意思啊，就是讲啊，世界的大事、世界的大局已经展开，需要大的人物出场啊，才能镇得住局势。当然，这所谓大的人物啊，并不一定是一个褒义的啊，它是一个中性的啊。比如说，当年的希特勒，当年就是个大人物啊，这个没有人会否认。那么，他列举了几个时间点，第一就是1945年，两颗原子弹啊，这个终止了二战。这两颗原子弹死了很多人，尤其是很多日本的平民。但是历史的发展就是这么的残酷，就是这么的丝毫不讲温文尔雅。恰恰是因为这两颗原子弹，二战得以结束，人类历史上最大一次浩劫宣告结束啊，全世界开始重建啊，全世界也开始搞什么啊，这个各方的多边的国际组织以啊来平衡，来缓冲各种各样硬的压力啊，不要让二战这样的硬冲突再次的啊席卷全球。那么1945年，然后就1949年。1949年啊，是中国大陆天翻地覆啊，国民政府啊，号称的国民政府，美国支持他，但是仍然没有抵抗得住啊共产主义这个支持者老共的这些人的攻击啊。北平宣布成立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北平改成叫了北京。那么当时这个情况下，世界对中国突然变色，他是无感的，他这个怎么讲，对这个事情的意义啊认识就像今天一样是隔靴搔痒，没有这么深入的报道。因为以前啊，中共对这个西方世界对中国的报道依赖一些西方记者，比如说埃德加斯诺在延安的窑洞里跟这个毛泽东待了很多年，后来写出一篇叫红星照耀中国Red Star Over China， 红星照耀中国。后来这个在那里面，因为这些左派的记者啊，包括这个埃德加斯诺，他都对那种建制派充满了厌恶啊，像这个 capitalist， 像这种国民党代表的大资本家，这些财阀政府啊，这些记者都是很不屑的。哎，看到这个冉冉升起的新生事物，哎，在延安酝酿着新中国的新政府，哎，埃德加斯诺对毛泽东以及他的团队赞赏有加，这也给西方这个进行第一次洗脑，进行第一次的这个大外宣的宣传，当时就已经完成了。但是在1949年成立以后，从世界格局上来讲那真的是一个天翻地覆的事件，那就是苏联中国这个共产主义阵营和欧美的这个阵营开始正式的对垒，冷战后来也拉开了序幕，让世界影响后来很多的政治领导人上台和下台，也引起了很多的世界范围内的这个大的事件，直到今天我们仍然可以看到他们的余波。你比如说现在这个美国的强硬派搞了这一套反共反华，甚至有些反华，这些思维都来自当年的麦卡锡主义，是不是？麦卡锡主义哪来的？那就是当年新中国成立以后，一直到后来这个美国政坛就在检讨到底谁失去了中国，谁让中国从自己的手底下溜走了。哎，那个时候和当年现在的这情况是一样的，很多人怀疑美国的这个政府内部，美国的参众两院，军方甚至校园里都有共产党的间谍就开始抓办。你看和今天的形势何其的类似这是我现在说的是49年。那再往后就是89年，89年北京发生了什么不用说了，然后就是苏东坡，苏联东欧整个的这个意志变色投入到了西方的阵营。当时导致这个事件发生的也是一代伟人嘛，美国是里根英国是撒切尔但是还有一位极其重要的人物，那就是教皇保罗二世，波兰裔的这位教皇保罗二世，他们三驾马车策动了整个的苏东变色，让整个世界的意识形态阵营产生了一个天翻地覆的一个变化。那么再往后就要数到谁了，就要数到江泽民和克林顿这样一代领导人。在进入下个环节之前，我们要介绍一下我们另外一个频道，叫评定天下，评论的评
安定的定，平定天下，那是我自己主持的另外一个新的频道，在那里面我们也会把世界各地的大事小情和您的生活相关和您的事业相关的一些新闻给您一一解析，请您务必去关注另外一个频道平定天下，搜索关注就可以了，谢谢。在进入下一个环节之前，我们按照惯例请我们的观众朋友给我们的节目点赞，你只需要在节目下方竖起的大拇指上点一下就可以了，因为我们作为 YouTuber 啊，最大的支持就来自和我们风雨与共的这些观众朋友，我们向您表示感谢。那么江泽民年龄稍微大一些啊，在抗战的时候他还去读大学了，所以当时他没有亲自参加抗战，躲在书屋里读书了，但那个时候读书的这个人的这个学识的修养脑子好用，也见过世面也见过腥风血雨，是不是？他跟这个美国这一代这个小混子，像克林顿这样的政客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在江泽民的这个斡旋下，江泽民的这个高瞻远瞩下，中国加入了世界这个贸易组织让中国的经济全面和世界接轨从而成为世界工厂，为中国这二十几年来的经济的腾飞成为超级强国奠定了一个基础，所以江泽民这人也是不错的。当然他传承是哪来的，传承是我们刚才说89年，应该再往前推十年，79年那是邓小平作为一代伟人开启了中国的这个市场经济改革，让中国开始呼吸外面的空气，接受外面的思想，开始用西方的方法来管理自己的国民经济，这个意义上也是极其重大。那我刚才列了这么多，从49年到这个79年中国的改革开放，再到89年整个苏东坡社会主义阵营坍塌，再到后来就是中国入世，全面的跟世界融为一体，那再往后更重大的一个事件，那就是刚刚过去的这个2020年。我认为陶杰先生分析的还是非常有道理的，2020年给整个全世界造成的这种冲击是非常非常大的，它的这个并不只是体现在多少工作机会没有了，多少产业倒闭了，你看我那些开旅行社的朋友每个人都失业了，都在忙着做别的，做什么医院做什么别的行业旅行社彻底完蛋了，还有就是酒店这个连锁酒店集团也亏的是一塌糊涂，但如果定睛在这些方面还是太浅了，我认为2020年的意义堪比当年的二战，这是二战以后全世界面临的最大一场浩劫当然死伤人数不能跟二战相比，但是它对整个世界格局造成的影响实在是太大太大了，怎么形容都不过分。那么每一个伟大的时刻都有一些这个大人物出现，我刚才说了大未必见得好，可以说是一种魔头式的人物，可能是横空出世都是有可能的你比如说这个45年，那当然就是当年的麦克阿瑟艾森豪威尔那些人起了关键的作用，杜鲁门是不是，那都是一代伟人。那么到了49年湖南来的农民毛泽东改变了世界的格局，79年小个子邓小平让中国这么一个世界级的大国，全球四分之一的人口融入了全世界，开始了经济上迅猛腾飞的这样一个过程。邓小平当年的苏东坡全世界范围内我刚才说了，那就是谁那就是撒切尔夫人加里根总统加教皇保罗二世，都有一代的伟人。那么近些年来从那以后在全世界范围内这个决断力行动力影响力唯一能和他们相比的说实话也就只能是川普。在进入下个环节之前，我们要介绍一下我们另外一个频道，叫平定天下，评论的评安定的定，平定天下，那是我自己主持的另外一个新的频道，在那里面我们也会把世界各地的大事小情和您的生活相关和您的事业相关的一些新闻给您一一解析，请您务必去关注另外一个频道平定天下，搜索关注就可以了，谢谢。因为川普做的这4年的这个总统他的意义几乎涵盖了所有层面，比如说传统的这种政治正确，比如说权力制衡，美国的这个宪法传统，他都要将其毁于一旦。这里面
啊，我们不是说一味的要谴责川普，我一再在很多节目里说川普的现象很荒谬，但他背后的原因不荒谬，毕竟有7000万人把票投给他。他在某种程度上，尤其是最近几天的表现，把西方所谓的打引号这个民主自由，这个民主的这个面纱啊，给撕了下来。本来以为撕下来是戴安娜王妃，结果看一看啊，原来是芙蓉姐姐，或者说这个其他人，我们就不对人做外貌上的这个评论了。哎，真的是不好看。但是这毕竟是有选择的，总比某些国家啊给你贴个面具，把你这个严丝合缝、血肉相连，再也不让你撕下来，说这就是你的脸，你不准换，要强。从这个角度讲啊，美国的情况跟别的国家仍然是不一样，但是川普就是这么一号人物，是个魔头式的人物。那么这种人物啊，发挥了好的作用，就可以像丘吉尔那样啊，他不是这川普也自比林肯吗？搞得好，可以成了林肯啊。这个，但是很遗憾的是，时事啊，都不是当年的那个世界了，不是当年那个时代，也不是当年的这个世界。川普最大的可能是灰溜溜的啊，被赶下台，并且会有这种牢狱之灾的可能，是啊，这个可能是完全存在的，而且是不小的。那从这个角度讲，世界进入了一个崭新的时代，怎么讲呢？哎，这一切都有定数，因为大家听我这一段，可能觉得新鲜啊，什么49年呀、79年呀、89年呀，这个到后来的2000年这个意义啊，如果你觉得新鲜的话啊，不是因为我水平高，是因为大家啊被新时代的这些新科技啊给侵入了你自己的灵魂。为什么呢？我们用的啥多？微信多，小孩的用什么？用 TikTok， 他们搞的这些东西都被那些碎片化的、恶搞的。瞬间带来快感的这些大众娱乐和交流工具占据了你的整个身心。那在这种情况下，一般人，我认为人的人种啊，都要产生异变，都要产生异化。将来的孩子啊，他脑筋回路，我估计啊，都跟现在的人啊都要不一样。那就产生了一代肤浅、不知羞耻啊，这个不知后果的这么一代新人啊。川普也是这一代新人里边的一个代表，那这个是很可怕的。但是我们看中国讲这个讲任何事情，讲一个势啊，势，讲一个势头。那世界到了今天，这个势头啊，说实话变得非常的诡异啊。你这个科技发展到了这个程度啊，人类登月不止一个国家了，好多都登月了，是不是？搞出了这么多的科技啊，这个足不出户，所有的事情都在能够手机上解决啊，整天各种信息，以前是信息匮乏，现在是信息过剩。你这么发达，就让一颗神不知鬼不觉、不知道哪里来的一个病毒，在一年之间让使全世界变成了这个样子。哎，从某种意义上讲，这个也是人类自己作的，是不是？啊，你是人定胜天是吧？你是觉得凭自己的聪明才智，你要颠覆所有的这个大自然造物主给你的这一切自然秩序是吧？哎，你搞到底，你也搞不过这一颗小小的病毒。那这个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那在这种情况下，我认为2020年只是一个开始，它是一场大戏，更波澜起伏的一场大戏的开始。这个大戏里面会涌现出什么样的人物啊？如果有大时代又涌现出大人物，这个时代就要真是天翻地覆了，就要每个人的生活，大家想想自己周围的人，每个人的生活这一年发生了多少变化，这些变化比起将来2021一直到2025年这将要发生的变化比起来，你都会这个拍着脑袋门子庆幸，哎呀，其实看看2020不算什么啊，这种变化马上就来到了面前。那么如果现在这个时代没有什么大人物啊，也是很有可能的，这个东西都是人算不如天算。你看看川普这个下台以后，这个拜登这个样子，他们能搞定啥啊？更不用说那个 Harris， 是不是啊？这代人啊，不对他抱什么指望，这些政客都很肤浅，包括这个美国声望最高的之一，这克林顿什么的。你看，克林顿在这个白宫里搞实习生的时候，全世界在发生什么，他不清楚啊。你这个整个美国的国运就是被这种短视、被这种这个无聊的政客啊给搞的，成了目前这样一个局面。那么我们看到将来啊，如果是拜登这些人主导美国的政局，不出现什么大人物，这样的话啊，世界就会在混乱和平庸中再度过后面的几年。当然了，话说回来啊，有个伟人说过，人最倒霉的一件事情啊，就是跟伟人生活在同一个时代，跟平庸的人生活在一起没什么坏处啊。我刚才分析的这个
观点啊，这个趋势啊，主要是从世界整个的局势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这个角度来进行分析的。那么这个伟人在哪里啊？是习近平吗？啊，很有可能。看目前这个态势，有这个能力，有这个架势啊，也有这个目标的，习是其中之一啊。因为什么？中国这几十年，直到他挂了，他是在那儿，他就能调动所有的资源，这是不争的事实。而且啊，中国的经济啊，你看现在啊，中国经济的复苏也是最快的。问题的关键是，川普所付出那些努力打那些贸易战，如果没有刚刚发生这个疫情的话，贸易战是能起到一些效果的。我们看到了很多的生产厂家，尤其是高科技，比如说芯片这些啊，他们已经开始从中国转移这个供应链，转移到东南亚其他国家，甚至有一些啊，比如说台湾的这个台积电已经把这个对华投资重点转成了对美投资，这个都已经实现了。这个趋势如果没有疫情的影响，会一直持续下去，让这个贸易战真的是能结出硕果啊，能抑制住中共往上冲的这个势头。但是疫情发生了，我们看到这个产业链重组的步伐被打乱了。很多的事情为了救急，你还必须得从产量能够稳定，质量也有一定保证的这个地方来进货，那自然中国又成了全世界的世界工厂，必须得从中国采购。那这种情况下不管习近平是个什么样的人，不管共产党是个什么样的党，这些西方这些政客归根结底和他们也没什么本质的区别，那无非就是大家打的口号不一样，打的旗子不一样。在这种情况下，为了国内的政治形势，为了抗疫，是不是为了多出口，降低就业率，中国很可能真的会成为他们的救星，习近平也真的可能会这个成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总设计师那看来这个不是个笑话了。所以2021年我们看看世界到底会是个什么样子，都知道啊，纽约人都知道。哎呀，川普的是烂事情呢，妈妈跟大家讲。但是我做梦也没有想到，川普的愚蠢1月6号达到了一个极致。这个极致就彻底的把他给弄残了。所以他在政治上没有任何可能性在2024年选举什么总统，对吧？没有任何可能性，也很难在未来通过公开的募捐骗到老百姓的钱。你看看现在那些华川粉们，有几个还愿意掏钱就给川普的啊？那个时候是因为出于他们对政治的无知，对美国的司法的无知，对美国民主制度的浅薄和无知，甚至搞错了，在相信了川普这2个月的欺诈，川普就欺骗了这些人的钱，更欺骗了这些人的心，对吧？所有的法律诉讼都是滥诉，请的那几个律师比这个不能这么骂那些律师啊，但是那些律师未来会被取消律师执照，那是没有问题的啊，弄得不好他们本人还会遭到倾家荡产。在民事诉讼来讲，是不是筹划了刑律我不知道我不知道那么川普现在到了什么地步啊？全世界的领袖都纷纷谴责川普煽动了一批暴徒冲击这个国会，完全是川普一手煽动的，咱发台到亲自演讲去向国会议员们改变什么什么东西出来点名彭斯他完全是一个触犯了基本法律的一个美国的自任总统。你看全世界要么就是对川普表示愤怒和谴责，要么呢那些独裁国家或者是民主很成熟的国家，不管是什么国家，都嘲笑你们美国怎么会有这么烂的民主，对吧？美国的朝野在过去几十个小时
基本上可以说是人都形成了一个共识，只要是人，那就是你得谴责这一次的暴动、暴力行为，包括川普的马仔、国务院这个国务卿，对吧？蓬佩奥，啊，他都说美国迅速的镇压了这个这些暴民，迅速的镇压了这批暴民，证明美国民主很厉害，对吧？拜刚刚下台的，那更直接指责川普是对选民国家的背叛。这么多年当了川普的马仔，跟川普干了这么多脏活，现在拜终于讲出非常勇敢的话，对吧？哎，蓬佩奥，哎，蓬佩奥今天跟这个啊，穆鲁钦在外面访问嘛，两个人商量要不要启动25啊修正案，把它给灭了，对吧？啊，但是这个我昨天跟大家讲了，彭斯副总统不干。昨天我又跟各位讲了，彭斯不愿意代理这个副总统，所以你无论是弹劾还是呢这个利用第二十五修正案要彭斯的对付副总统，他怎么都不乐意，因为当年福特啊这么一个啊单纯的人被尼克森给坑害了一把，对吧？结果自己的前途也断送了。但是那个时候的尼克森的情况比现在要复杂，而川普1月6号的这个煽动，那是铁证如山，对吧？啊，他当堂侮辱媒体，后来造成那些暴徒们攻击媒体，啊，砸那媒体那些器材，啊，更造成这些暴徒们冲进国会，现在死了4个人，对吧？啊，有人说有国会警察死掉，没有，啊，那么还有人造谣说那些人是什么啊，黑人安迪华呀，什么民权。黑人支持者的人故意混进去的，尤其是华人这些混蛋还在传这些谣言，还没有醒过的这些混蛋啊，死的人现在一个一个你都可以证明了，可以查出他们的视频啊，是不是啊？这个川粉呢，你看尤其死的那个女的，对吧？她完全像个疯子，像个女三开党啊，对吧？结果硬要躺进那个地方去，啊！今天晚上，军方啊，米利将军，还有那个代国防部长，那傻小子现在代国防部长，傻乎乎的，但是他没有能力调动军队。然后跟啊，这个梅康奈啊，这个徐默，很快就成为这个参议院多数党主席，嗯，还有这个啊，南希佩洛西啊，他们一起，还有麦卡锡，他们一起开会，啊，讨论这个啊，国会的这个昨天发生的这个事情，怎么去加强安全？因为这次有内鬼呀，有内鬼呀，啊！现在国会警察他整个有2000个，昨天的布局是根本是错的，而且明明知道，我像我这样的人都知道。会发生大事情了吗？所以我反复劝告华人不要去那个地方，危险，对吧？当然也有几个疯子，那是另外一码事情，咱们不去管他，对吧？但是整体来讲，很多华人没有去还是不错的啊，因为我不管你支持川普还是反对川普，这个都无所谓，不是个关键的问题啊。你在美国投票给川普又怎么样呢？对不对？我的朋友我的同事里面就投给川普啊，难道我就跟他是敌人吗？没有的，关键是你不要变成一个行动，对吧？那种暴力行动是切切不可以的，然后你一种煽动这个暴力行为，这都涉及到犯罪，涉及到犯罪会一个一个都会被追究，
昨天的惊心动魄那些小事啊，你们知道发生什么事吗？最勇敢的是彭斯。彭斯说，我们要坚持开这个会开下去。后来他的警卫保安说不行，还是很危险，现在没办法控制这个局面，知道吧？那个时候根本不知道有内鬼啊。现在今天国会的警察局局长辞职了嘛，国会警察有2000个警察，按照道理讲是可以对付的。原来也要求调动国民警卫军，但是川普不同意，五角大楼也不同意，那个米娜那个代部长就是川普的组稿不同意。后来是这个彭斯打电话给五角大楼才调动这个国民警卫队，而且其他几个州的州长都表示说，彭副总统你要多少人我们都可以给你提供，知道吗？昨天就是一场政变了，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政变了。在那个时候，每一个人的政治生命都是迅速的产生一个不确定的变化。这个时候，你的道德、你的法律观念，你是不是真于宪法，还是真于一个独裁者？一个千年的奸贼，在昨天你就会表现出你的道德、你的政治、你的敏锐、你的判断力。彭斯，我批评过他，那么但是呢，因为我对他成为川普的副总统很不满意，因为他的一个正人君子形象，衬托了这种流氓奸贼的存在的合法性，对吧？虽然彭斯在2016年一度想退出来，但是这种权力的诱惑，没有能够呢，这个，这种还是屈服了权力的诱惑。成为了可耻的四年副总统盛宴，完全是川普的一个十足的一个支持者，一个哈巴狗。但是在最好的时候，彭斯副总统表现出来是一个了不起的政治家。不管是宗教信仰影响了他，还是美国政治文化影响了他，昨天彭斯副总统所扮演的这个角色，使他不仅2024年有可能会参与这个总统这个竞选，如果他愿意的话是有可能的，因为他在那个时候选择了忠于美国，忠于宪法，不管川普多么威胁他，他找他去吃饭，我要把那个视频发到推特上面去了，那些川普那么下流的攻击他，说他贩卖人口这个又是什么强奸什么幼女，那么恶毒的出诬陷，这完全是有组织有系统的邪恶力量搞的。这些事情大家放心，全部都在调查之中，等一下我再讲美国的司法有时候是很弱的，有时候是很重的，现在重到什么程度从昨天开始，联邦调查局司法系统好几个部门我也不想点名字了，展开了24小时的这个行动24小时的行动，而且这些暴徒们将会遭到非常严厉的法律惩罚，很多人带法律一知半解包括在美国学法律的，我不好意思批评他们，因为我不是专业人士，但是我是认真去了解各种资料，对吧？认真去了解各种背景的人。那么彭斯后来是保安人员说你必须离开，对吧？所以把他呢架到了地下室，地下隧道，谁知道真实机密我就不跟你们讲了。但是项目那个时候已经被国会已经被这些暴徒们给占领了。被暴徒们给占领了，彭斯马上跟南希·波洛西打电话，跟麦康奈打电话，
跟水母打电话，跟麦克西打电话，干什么？就是说，我们今天无论如何要完成这个逃票认证，无论如何要完成，勇敢呀，厉害呀，知道吧？啊，就是不向这个邪恶势力低头，不向川普和他的暴徒低头，这就是彭斯副总统的勇气，他的智慧。两党领导人迅速达成共识。昨天晚上，很多人80岁的、70多岁了，搞到凌晨4点钟，我都晚上一直想陪他们，看到他们那种辩论声音很无聊。但是整个这个两个傻瓜，凯洛茨和这个赫利这两个傻瓜，我第四天以前就已经跟这个两个傻子算了命，仰望星空喝口咖啡，真是生命完蛋了。但是那个时候还没有1月6号啊，昨天晚上一发生，这两个傻子就傻了，知道吧？你不弄也不行，弄也不行，不弄就更惨，弄了也更惨，所以硬都投票硬下去。这个胡扯什么宾州有什么问题了，胡扯什么，宾州的法律诉讼案例历史都辞职了啊，乔治亚的历史也辞职了，不是历史辞职，乔治亚是川普自己吹出来的，不玩了不玩了，算了算了算了，这所有的法律诉讼都是烂诉，这些律师们都应该一个一个被谴责追究责任，最好是把他们知道该取消了，因为烂诉，尤其是对选举的滥诉，那是造成对民主的声誉的伤害。很多人可能不懂啊，就以为你真的是打官司，实际上不是的。你那个诉讼一递进去，法官就给你扔出来，对不对？你再讲再讲，我把你把历史知道给取消了。所以朱利安尼这样的畜生，对吧？他知道自己是不能承担法律责任的。所以他整天各个州就到处造谣，到处造谣，就是不敢到把这个造谣的东西放到法庭上去，因为他知道只要上法庭，他完蛋了，他立即会完历史知道会拉掉，甚至可能还有判刑的危险。朱莉安，你像一个畜生了，你看那个样子，那种丑陋无比的表现，到了一种什么极致的地步啊？川普没人呐、啊，他为什么后来有3剑客啊？下贱的贱呐、啊，什么林武德现在被推特永久性的封账号，鲍威尔是马上命令都倾家荡产。为什么他被那个投票机公司起诉了？朱利安尼也是一样的，朱利安尼这辈子就彻底完蛋了，这3个人全部完蛋，对不对？因为我之前跟大家讲了，律师有钱挣，为什么不挣呢、啊？对不对？打官司，问题是你这个案子没办法成案呀、啊，对不对？彭斯昨天挣的是了不起啊，然后让这个两个小奸贼啊，一个赫利，昨天密搜里哈州啊，密搜里州两个报纸就极力谴责了。这个赫利完蛋了，对不对？和平不得不佩服和平啊，3天已经跟他算了命啊，这30多岁这小子40岁了，现在对吧？40多了，我就说政治生命完蛋了，还选什么总统啊？果然啊，密苏里州的红区的报纸都要把他灭掉，对吧？有人说他是在红区，什么叫红区啊？你以为红区的人都是不讲道理的？你有红区的人都是红脖子啊，你有红区的人不尊重民主啊，不要有这种偏见啊，不要有这种偏见啊，随便就变了。亚利桑那州不是红区吗？现在不变成蓝区吗？乔治亚那是啊，灿烂的蔚蓝色的一个州了，已经不是血红的州了，两个参议员都给民主党了，我都没想到，对吧？不但票投总统投票投给了川普，所以咱们不要歧视红州，只要有一点文明的火花，有一点历史的机会就好了。赫利现在的背后的金主
今天下午已经讲了，小子，别想要老子再给你钱，再打了一个金子。今年六月份，这个王八蛋，哎呦，不能讲脏话，我现在我忍不住啊，要出一本破书，对吧？那出版社不给他出了，但是这样一个也有大学出读的这个什么学位的家伙，至于你这点他不知道，说这个不给他出版啊，伤害了你能自由，我操！你那个读法律，难道就读会了狡辩吗？啊，你能自由是任何民间机构都可以对你公权力的引诱者提出羞辱批评，就像我这样骂你，那我一点办法都没有，因为我的权利就是监督公众人物，尤其是公权力人物，对吧？我不要发表你的观点，不要发表你的言论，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对吧？反过来讲，你不能压制我，你不能不让我讲话，你不让我讲话，你就违背了言论自由。我不让你讲话，那是我的自由。我们两个人是不平等的，知道吧？这傻子，这个傻瓜，啊，这个耶鲁大学的傻瓜，耶鲁大学有时耶鲁大学受到羞辱的傻瓜，是耶鲁大学盲修的傻瓜。至于昨天晚上，这个让这么多的老人、这么多的议员们要跟他排到熬夜，毫无道理，毫无根据，对吧？不给他出书了，所以贺立就是一个小奸贼。最好的方式是赶紧辞职，不要等到六年以后。六年，你这个日子很难过啊，对吧？开了职那就更不用说了，下一次还选不上。你看他现在已经把自己完全打扮成为一个非常台会的家伙了。他想选总统，你议员都保不住。一个多星期以前我就跟大家讲了，梅肯那也怎么说的，小子，你们这帮小子别胡来，胡来的话六年以后你日子很难过。所以凯老师和这个赫利这两个啊奸贼啊，对美国民主造成伤害跟川普一起的家伙，政治投机小分子已经没有希望了。凯老师今天还在谴责恐怖分子行动，晚了，没有用了。你这六年你怎么进入这个国会啊？你要闹出这么大的一个事情出来，没有这些事情，咱们在国会你讲一下我讲一下，大家不知道你们在胡说八道什么东西。但是有了这个事情，这两个家伙就定在美国国会的耻辱碑上。所以呢，这个傅聪呢，我在伦敦呢是认识他的，他身如红钟，对这个事情一直放不下啊。当然他到最后13亿人民也有个市场，年轻人对他也很崇拜啊。如果在这个古典音乐，他曾经在这个六四以后说啊，发誓不要回大陆，到最后还是要回去，因为这个市场毕竟呢，而且那个掌声啊毕竟呢，对傅聪先生来说这个晚年呢是非常有意义的，是不是？嗯啊，但是我们就说回这个傅雷家书，早就已经过时了。21世纪，你要是不相信，把傅雷家书敢不敢翻成英文？翻成英文以后，在美国、在英国以后，给那些英国、美国的家长跟教育界人手一册，你们去问问他，你们愿不愿意这样叫孩子，是吧？包括你得到的反应就是说，傅雷是一个法西斯的家长，哪里能够把这个孩子训练成这个样子？他不愿意学钢琴，你就不要学，啊，你就不能够这样逼他，是不是？这种是完全是这种儒家家庭伦理啊，那种父亲对孩子的不能说是期待，而是严格的纪律的一种压迫，对，是不是？几乎是暴君嘛。他自己在楼上翻译书，一看在楼下没有弹钢琴，他就拉到孩子的头往墙壁上去砸呀！你这现在怎么可能呢？哎，所以这个傅雷家书是害死人的，不得不说啊，是吧？而且到21世纪是不合时宜的，但是
并不是说他傅雷对孩子的这个期望跟这个热爱是假的，这只能够是说中国文化演变到四十年代末五十年代初，像出现了傅雷跟傅聪这么一对父子啊，这是中社会文化的家庭文化的另一个悲剧，只能够是这样。因为傅雷呢，他的这个人生观也是很有限，因为他本身就是个老文青啊，他认为这个法国文学是他生命的全部，他的世界观也相对也很狭隘，是不是啊？他不能够把儿子这样，把你儿父亲一心希望要塑造的，把他这样培养，这样等于把你跟毛泽东教毛岸英啊没有什么分别，是不是？毛岸英怎么样，也不是被毛泽东送死了吧，是不是？其实本质上没有什么两样。当然我们因为这个傅雷死得这么惨，当然是对傅雷这种教育啊，家属啊寄以同情，尤其现在的中国的这个家长对于小孩考大学那么期望啊，啊，现在考到重点大学北大清华是越来越困难，所以这个傅雷家书对于某一些家长是有一定的啊这个吸引力的。但是如果把它作为一个教孩子的一个圣经呢，那要完蛋。嗯，傅聪他自己申请的时候说过，他是最不愿意看他父亲的雷信啊啊，看父亲的这个他家书，他是他心情受不了。但是我看了傅雷家书啊，我曾经也翻过啊，但是我记得最清楚的有一句话，我觉得讲的还是蛮对的。他说你要成为钢琴家或者是成为什么音乐家啊，但是首先要把做人放在第一位。我觉得中国的文人呢、啊、包括我们的父母啊，给我们的教育最重要的一条就是要学会做人。我觉得从这个意义来讲，这个感受还是不错的，不像现在的这个家长。现在很多家长已经不在乎你做人了，你只需要赶紧读上哈佛、读上麻省、读上这个斯坦福就好了。我觉得这一点情话，您有什么样的感受呢？我相信傅雷家书，傅雷家书呢有它很大的优点，比方讲，叫这个小孩你要学音乐，不要光是懂得音乐，你要对西方整个文艺的历史的背景呢要有所了解，对啊，尤其是就是说你这不要光是做音乐家，要学会做人。这个做人呢，首先是要做一个好人，做一个善良的人。其次，要在中国人社会，如果你作为一个音乐家、钢琴家，啊，在这个上海音乐学院，在五六十年代毛泽东那个时代，你怎么做人呢？我请问，啊，有党委书记，有这个红彤彤的毛泽东思想，啊，1955年刚把胡风打成反革命集团。是不是？那那个时候你叫傅聪如果不跑到英国叛逃，在波兰学好了肖邦以后回大陆，他该怎么做人呢？啊，这个傅雷就不好说，也没有具体说，是不是？所以我们只能够说啊，他叫这个小孩一定要会做人，这个广义上来说到21世纪这是对的啊。你不要这个所谓的个做人呢，这个也很难拿捏，也不能够做一个啊，啥的这个啊，啥兮兮的这个音乐家、艺术家，你这个要这个音乐得能够换饭吃，是不是？你这个音乐要有一个好的经理人，要把握住市场动向。这个你那么对于傅雷这种老一代的这种知识分子，这是否符合他老人家做人的标准呢？是不是？能不能赚钱呢？还是？鲁迅孔乙己说君子固穷啊，我宁愿我要饿死，但是我这个君子的这个品格我不能放弃。然后什么叫君子，要纯净到什么程度啊？所以这个傅雷家书啊，这个要看这个家长啊怎么样去解析啊这里头这个条文跟要求跟21世纪的现实社会结合。嗯，但是有的张杰他讲得很对，他怕这个小孩恋爱，他说你恋爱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冷静，呵呵，这个我觉得呢说得很对，这是过来人的看法，因为怕你太年轻，17、18岁，因为性的吸引力，因为外表的吸引力，一头栽进去变成罗密欧与朱丽叶，尤其是音乐家、艺术家，所以这个
傅雷啊，在家书里头劝这个儿子，如果将来孩子，如果你有一天恋爱的，你记得要冷静。但是这种话，有几个年轻人在那个时候能听进去呢？听不进的啊！所以有时候看傅雷家书啊，觉得很悲凉啊，就在这些地方，是吧？也不能够说他望子成龙是不对啊，他教小孩教的这么严苛呢，这个手段是也是有争议的。但是他作为一个父亲，对于小孩的这个知识、读书、做人品格的这个要求啊，是对的，是二十一世纪是绝对需要的。但是像我刚才说，你即使把这本书由头到尾翻成英文给现在的英美的家长跟教育家，傅雷这一套是属于保守的，保守主义，也就是右翼的，所以说很惨呐、啊。哎呀，现在已经前不八村后不着啊，后不着岸了。现在是后不着店，前不八村后不着店。现在傅雷这个家书啊，我们就看到好像是在中国，在那个时代啊，中西文化交集的时候，这个巨轮两个在磨合的时候，他这个傅雷家书啊，就掉到一个深渊里头去了啊。是一个非常我觉得看这个书到今天2021年重看这个书，再看看这个傅雷啊，这个傅聪啊，我觉得是有别有一番的这个悲剧的味道。但是傅聪先生是身体力行的，对吧？可以说这辈子啊，他还是能够基本做到的，尤其是他很有义气。他在上海音乐学院的时候有个很好的朋友叫史达正，史大正呢是导演史东山的儿子，史东山呢就导演过这个是不是叫八千里路云和月啊，然后在胡风反革命集团里头是受到牵连，当时就自杀了。那么自杀以后呢，这个傅聪刚好那个时候在波兰就叛逃到英国，叛逃英国以后那还了得，上海音乐学院就批判这个史大正说，你是他的同窗好友，他要叛逃，你事前一定知情，你为什么不向上级举报？由就再把这个史大正加上他父亲是史东山，自绝人民自杀了，把他斗着死去活来。也可以说傅聪的出走在某种程度上加深了史大正的痛苦。那么到了30年之后，他念念不忘就是这个老同学。结果史大正当然这个留在大陆啊，这个事业也荒废了，他的钢琴也弹得很好。到后来80年代他想出来也给他卡住，那么傅聪那个时候用他的面子给上面写信，好歹把史大正给弄到英国了，还给他介绍工作，诸多照顾。但是那个时候史大正已经50多岁了，快60了啊，不能够适应英国的生活，得了个自闭症啊。后来呢郁郁不寡欢，关起门来不见人，到最后他姐姐跑到英国来把他接回大陆，就在大陆病死了，是不是？哎，所以这个时代的悲剧，我们看到这种集权呢、之下，这种人性呢 是在这种集权的巨轮下啊被压碎啊，千千万万这么有才华的人遭到这样的命运。所以呢这个傅聪的这一生呢，可以说虽然他下半辈子英国对他非常好，是吧？当然他看见长江后浪推前浪，要知道谈肖邦是不容易的，把肖邦谈好等于是攀登这个喜马拉雅山的、这个跟谈什么李斯特布拉姆斯是 不一个层次的啊。当然他到年纪大了以后他要看这李云迪啦、这些后起之秀啊，而且在这个不同的时事，在音乐市场里头，他们这些年轻人呢、得到的掌声比他更多，是不是？所以呢，这个也他这个晚年那种失落也可能啊容易了解，是不是？这个没办法的事，所以是个悲剧人物啊，是让人家非常怀念的，是吧？对，但不过咱们傅聪这个这一次的去世好像。我们这一代关于那一类老一代的文人的故事慢慢成为结响了啊，很少有这样的故事会没有了。有了，现在21世纪像大陆的年轻人有几个去看古典音乐呢，是不是？当然不是没有，有的，香港基本没有，新加坡台湾我看
也没有什么感觉了，是不是？嗯，这个是时势所然的，啊，这个没办法啊。全世界在西方古典音乐正在被打为保守主义，是右翼的产物，在这个白左政治正确之下，也受到批判，啊，所以呢，就更何况傅聪这么一个已经是属于上一代的一个异乡人在西方世界啊，这个我看这个也是回响很有限，回响不大啊。嗯，好的，非常感谢陶杰先生，啊，谢谢，然后祝您新年健康愉快啊，谢谢谢谢啊，谢谢谢谢，好，再见再见再见。